龙珠的独立游戏机在我们这个频道也介绍过不少了，大家没玩过也应该见过了。但今天介绍的这款龙珠游戏机，游戏性也好，画面质量也好，即使是价格，都完全比不上我前几期聊的龙珠独立游戏机哟。我现在怎样？那么今天我们来聊聊这款来自2005年的电视游戏机，就是一款被国外的人称为龙珠耻辱的游戏机。但为什么我要特地的拿出来讲呢？因为它这个造型真的，我的天哪，你这样做游戏机神龙真的没有意见吗？虽然这款游戏机被很多人钉在了耻辱柱上，但反正我是没有玩过的。那到底是不是和网络上流传的一样呢？究竟是被遗忘的神作，还是被钉在耻辱柱上的粪作？接着往下看吧。啊，对了，如果喜欢这期视频不妨点个赞，如果本期视频超过5000个赞，我就会给观众朋友们带来更多的漫改游戏机。首先进入主菜单之后，一共有3个游戏模式，我们来逐一介绍吧。首先来说一下这个争夺龙珠的模式，一共是有5个人物可供选择的，分别是悟空、贝吉塔、比克、沙鲁和小布欧。在这个争夺龙珠的模式下，玩家之间是没有存在血条的，上面这两条东西是能量条啊，是用来发射气功的。我先和你们说一下操作方式吧。 A 键防御， B 键蓄气， C 键气功。这个模式的主要玩法就是抢夺对方的龙珠，这个绿帽子是最重要的道具啊，通过击打绿帽子，让绿帽子弹到对方的龙珠上，就能将其抢夺过来了。说是击打，其实是通过防御来让绿帽子进行反弹。前面也说了，这款游戏是有气功的，可以通过气功让对方破防啊。所以总的来说，就是需要玩家一边防御飞过来的绿帽子，还要同时躲避对方的气功，时不时还要射出气功阻碍对方反弹绿帽子。谁先集齐7颗龙珠，就能获得游戏的胜利了。但这里我真的忍不住想吐槽，这不是抢夺龙珠吗？我都集齐了7颗龙珠了，做个神龙的胜利动画也不是很难吧。啊，对对对，差点就忘了，神龙在我手里啊。下一个模式就是格斗模式了，格斗模式也是这款游戏主打的模式呀，也可以说是剧情模式。虽然说是剧情模式啊，但这可真的是我见过最简略的剧情了。沙鲁篇和布欧篇分别就只有一关啊。你这比我小学的时候抄英语单词还要简略，说实话。玩法也很简单， A 键是脚击， B 键是拳击， C 键是气功， B 键加 C 键是蓄气，方向键加气功就是技能了。技能是真的鸡肋啊。这么说吧，每个人物的技能都是可以进行蓄力的，但是蓄力的过程中能量条就跟流水一样快，可是蓄力它又不加伤害，连判定距离都不加啊。这那存在的意义是什么呢？而且观众们也不用问每个人物的技能分别是什么了，这简直是换皮的最高境界。人物之间的动作和技能都是一样的，每个人的技能都是一条黄色的能量炮，龟派气功也好，都是一条黄色的能量炮啊。不对不对，制作人也没说这是龟派气功呀，人家只是一个普普通通的黄色气功。我突然就悟了，哥们。看到这里应该不少的人就要问了，弗利沙呢？弗利沙应该比另外的两个反派的人气都要高啊。这里就放120万个心吧。弗利沙是直接另外做了一个新模式给他的，是的，也就是这款游戏的第3个模式，龙珠版弹珠台。虽然这个模式也是终于让我见到神龙了，虽然不是我手上的这只，别长眼了，注意右下角的悟空。好，蓄气，龟派气功，这弹的是弹珠啊。哦，看来这些怪是可以打掉的。差点忘记讲了哈，这一关是藏着一个小彩蛋的，弹珠只要掉进这个位置就能进入到激流特战队的关卡。在这里面虽然能获取的分数不多，但是起码比外面简单啊。如果小球有运气滚到这里的话，就是打完全体的弗利沙了。那么弗利沙除了周围有光球之外，还会召唤很多小怪，玩家需要用弹珠把光球全给打掉才可以击败弗利沙。反正总的来说，这一整个模式就是用弹珠去敲各种东西，敌人也好，建筑物也好，都是刷分的工具而已。即使是弗利沙，它也只是一个血稍微厚点的建筑物而已。所有敌人都是没有任何的攻击手段的，用弹珠敲过去就完事了。好了，那么以上就是这台游戏机的所有内容了。这款来自2005年的龙珠独立游戏机，那到底有没有国外玩家说了那么垃圾呢？你们觉得这款游戏机该不该钉在耻辱柱上呢？欢迎在公屏上投票哦。这种老游戏机的水实在是太深了，你们来看看 N 仔哥哥
的视频就够了。看到这里的观众们，记得把谢谢啊 Anthony 哥哥打在公屏上哦。如果观众朋友们喜欢这类游戏机的话，我后续还能带来更多的这种游戏机哦。我目前是已经挖掘出了超级战队版和 DC 英雄版的等等等等，如果你们想看到的话，都暗示暗示我呗。好的，那本期视频就到这里了，如果喜欢这期视频的话，不妨点个赞哦，关注我就再好不过了，三连一下嘛。那么我们下期视频再见咯，拜了拜。